好，看完了生词短语之后，咱们来看看39课的课文部分。课文题目叫 Whatever Writer Wants， 作家之所需。这是一篇随感性的议论文，这个语言呢特别平实，好像跟读者在拉家常一样，一会儿在课文中能看到这个特征。它由对作者、作家创作过程的这个感受，联想到了每位作家需要的是对灵魂最深处的探索。 Whatever Writer WantsIs the search for his innermost soul. 咱们来先看第一段啊。第一段的第一句话比较复杂，咱们看屏幕。I have known very few writers, but those I have known and whom I respect confess at once that they have little idea where they're going when they first set pen to paper. 这个白颜色的依然可以看作句子主干结构啊。这可以看作是两个句子并列到一块，中间的连词就是这个 but， 并列连词引导两个并列句。第一句话是个简单句，他这是很第一句话很短，他说这个我呢认识的作家不多，但是 but 引出并列句了，但是 those 那些 I have known 就我认识的作家 and whom I respect 并且我尊敬的那个作家，这是用 and 连接两个并列的定语从句，都是修饰 those 那些。我们知道定语从句先行词在当代英语中不能用人称代词，要用指示代词，在这不用 they 而用 those 那些，不用你我他你们我们他们，而用这个什么 this that these those， 注意不能用 he 或者 they 这样的词啊。那么这个那些我认识的并且我尊敬的那些作家怎么样呢？哎，第二句话主语是 those， 谓语动词在这儿呢 confess 就是承认， at once 立刻马上就承认。这个 confess 生词中刚刚讲过，可以表示忏悔、告罪、坦白罪行，在生活中可以表示承认一些糗事、不好意思说的事，在这用的恰如其分。承认什么呢？ that 开始到句末当然是宾语从句，整个一个这个长长的宾语从句，承认他们什么，那么几乎都不知道， have little idea 就像那 hardly know 几乎不知道，不知道什么呢？ where they're going 都不知道他们究竟到哪里去，这个不知道到哪里去其实相当于不知道呢他们要写什么该怎么写。这个理论来说，这个 where they're going 可以看作是这个 idea 一个同位从句了，就是我根本就没有丝毫的这个该往那里去的这么一个想法啊。然后呢这个斜体字 when 开始到句末，这个斜体字是嵌套在这个 that 引导的宾语从句内部的这么一个时间状语从句，当他们动笔要写文章的时候心里根本就没谱，这当然是个糗事，不好意思说嘛，你写文章应该成竹在胸，这才令人钦佩的，写文章心里没谱该写什么，这写个什么文章呢？哎，作者这么说，整个文章整个句子看懂了，他说我认识的作家呢可数量不多，但是那些我认识的并且我尊敬的作家都立刻会承认，当他们刚一动笔写文章的时候呢，心里根本几乎都不知道该写什么该怎么写。这是第一句话，这里边有一些小的细节咱们看一看。首先这个 have little idea 咱们说了相当于 hardly know 几乎不知道的意思，这个知道不知道咱们不一定非用 know 这个词，经常可以用 idea 这个系列。那比如说我表示我不知道下面该做什么， I have no idea what to do next， 就像那 I don't know what to do next， 就我不知道下面该干嘛啊。那疑问句也行啊，你看这句话 Do you have any idea how fast you drive？ 这可能这个超车了，被警车追上去了，警察很生气问你知道你车开多快吗？ Do you have any idea how fast you drive？ 类似 Do you know how fast you drive？ 你知道吗？哎，是这么一个效果，这是这个用 idea 可以表示知道或者不知道。好，这是这么一个小知识点把它记住。本文中后边这个 where they're going 不是他们往哪里去，这个 where 不一定表示真正的这个地点了，就心里没谱，就不知道该写什么该怎么写，就写作的方向完全朦朦胧胧不知道，是这个意思呢。就像有时候我们在上课时说 Where are we now， 你不能说 Where in the classroom， 我们在教室里呢，你可以说 Where on line two， 我们现在讲到第二行了，哎，讲到了哪里，这写往哪个方向写嘛，就不知道写什么， Where 未必真实表示具体某个地点了啊。后面这个时间状语从句 when they first set to paper， 当他们刚一动笔的时候，就是最初把笔放在纸上，这就动笔开始写东西，这固定搭配 set pen to paper， 固定搭配
这个 pen 前面不能有冠词，那就把笔放在纸上，就是动笔。这个 set 构成了很多固定的搭配，都是类似的这个用法。怎么可以总结总结？比如说 set fire to something， 就是纵火放火，把火放到什么东西上来，纵火放火点燃了什么。再比如说 set foot in 或者 on some place， 就是到某个地方去。这个 foot 在这儿一定用单数，而且前面没有冠词，固定搭配，别词即变，不能说 set feet， 一定是单数的 foot， 当不可数名词来用，前面不加冠词。那么强调是空间内部呢，加 in， 如果比较大的地方上面咱们加 on。 比如说 She swore she would never set foot in his house again， 这个女孩子发誓她再也不会到他们家去了。房子内部加了一个 in， 对吧？再比如说 I've never set foot on Taiwan， 我从来也没有去过台湾。 set foot in 或者 on 跟这个 set pen to paper 有异曲同工之妙。还有跟它类似的叫 set eyes on somebody 或 something， 表示看到或看见，并不是把眼珠子放在这个东西上面去，那吓死人了。那看见或看到 set eyes on 也是跟 set 后面加名词加切词搭配。那比如说 I love that house from the moment I set eyes on it， 那么自从我看见这个房子开始，我就爱上了这个房子，我一定要把它买下来。那 set eyes on it 就看见这个房子，看到或看见。那眼睛在这东西上面了，对吧？还有叫 set one's heart on something， 把心放在什么东西上了，这表示非常想要某个东西。 want something， desire something very much， 非常想要某个东西，把心放在上面了。 His father bought him the bike he had set his heart on， 他的爸爸给他买了他非常非常想要的那辆自行车。这个 set one's heart on也是 set 加名词加切词这搭配，同时可以记住。那但是不要搞混了，还有一个叫爱上了某人，叫这个 lose one's heart to somebody， 这是把心好像丢在他那儿了，这是爱上某人了，跟这个想要某个东西这个做个辨析。那 I have lost my heart to that beautiful girl， 我爱上了那个美丽的女孩子。这个搭配把它区分开，不要把它搞混。那好，这是第一句话。那就是我承认我认识的作家寥寥无几，但是凡是我认识和尊敬的作家都立刻会承认在动笔时根本不知道该写什么，该怎么写。咱们看第二句话，那么为什么会有这么一个情况呢？第二句话说了 They have a character, perhaps two. They are in that condition of eager discomfort which passes for inspiration. All admit radical changes of destinationOnce the journey has begun, one, to my certain knowledge, spent 9 months on a novel about Kashmir, then reset the whole thing in the Scottish Highlands. 他们还是那些作家了，就是我认识和尊敬的这个作家。他们心中可能有这么一个角色，或者也可能是两个，一两个左右。那 character 可是不是剧中的人物或者小说中的人物这个角色。那么他们处那当分号引出并列句了，分号后面就不一定非得加连词了。他们处于那种急切不安的状态，叫 eager discomfort。discomfort 表示不舒服 ，eager 是急急可可的，急急可可的又马上得不到这种不舒服的感觉，就急切不安的状态，叫 eager discomfort。像我们第二天要领一个600万元的这个大奖。但得第二天8点钟才能领，头天晚上睡不着觉了，急急可可的又不能马上拿到手，叫急切不安的状态。作家想创作这个东西，但一时间又不知道该怎么表达，憋得心里难受，这种 eager discomfort， 处在这种急切不安的状态。 which passes for inspiration， 这 which 引导的黄颜色当然定语从句修饰的 eager discomfort， 这种急切不安的状态呢，被误认为是灵感， pass for 固定搭配被误认为是什么，这个一会儿咱们会讲解啊。然后分号又引出并列句了， all 就是 all 相当于 all the writers， 就所有那些作家了，还是修饰我认识和尊敬的作家，他们都承认 admit， 你看这明显是上一句话 confess 承认的一个替换，也是表示承认不好意思说的糗事，来生词中讲的这个替换。那么这个目的地的一个根本性的改变 radical changes 叫根本的彻底的改变，相当于 fundamental changes， 咱们一会儿说这个替换啊，目的地的彻底的变化。 Once the journey has begun 的一旦旅程开始，都目的地有彻底的根本性的变化。
这旅程当然并不是一个真正去旅行了，是比喻了嘛，就真正开始写作的时候，写作的内容往往发生根本性的变化，本来要去上海，结果去北京了，就是目的地的彻底的变化，就写作内容的完全的变化，写着写着跟当时想的就完全不一样了。那后面又是分号引出并列句， one 但是 one writer 有一个作家， to my certain knowledge 这是插语， to my certain knowledge 是固定搭配，咱们写作可以借鉴，叫据我所知，这是一个比较优雅的表达。这里面这个 knowledge 不是知识，而不是知道，它就 know 知道，它的名词形式据我所知，这个搭配就背起来。花了九个月时间呢，在这么一部小说上 spend some time on， 把什么什么时间呢，精力金钱呢，花到什么上，这 spend 是跟后面 on 搭配的。什么小说呢？ about Kashmir， 这后置定语修饰前面那个小说 novel， 有关克什米尔的这么一部小说。然后呢 then recite the whole thing， 然后把整个的这个故事又重新设置到了苏格兰高地这儿来。这个 reset 是跟后面的 in 搭配，这个 reset 就重新设置故事的时间地点，它来自于动词 set， set 本身就可以跟 in 搭配，设置一个故事、一个小说、一个电影它发生的时间背景地点，用 set， 咱们一会儿会讲这个搭配。这是整个句子的大致的文法的分析。这里边有一些小的细节咱们看一看，比如首先看一个那个 pass for，which passes for inspiration， pass for 有的时候也能划破成 pass as， 什么意思呢？被误认为是，这个 for 跟 as 两个介词能替换，叫做 wrongly accepted as being a particular type of person or thing， 被误认为是某种人或某种东西，其实它并不是，但注意它主动表达被动的含义，被误认为是，比如说 she is nearly 50 but she could pass for 30，这个女人呢都快50岁了，但经常被误认为30左右，即徐娘半老风韵犹存，这个保养的特别好， aged well， 这跟我们以前讲的是配到一块儿，就是衰老的过程，对吧？还有呢，那么 with her hair cut so short she often passes for a boy， 因为她的头发剪得这么短，她经常被误认为是个男孩， pass for 就被误认为是，注意主动表达的是被动的含义。前面这个 with her hair cut so short 是标准的一个独立主格结构， with 是最前面那个 with 那个介词，逻辑主语是 her hair cut so short 是过去分词短语，被剪得这么短，那在这当原因状语了，因为她头发剪得这么短，她经常被误认为是个男孩子，就是被误认为是什么，这是主动表达被动的含义。但是如果非要说把什么什么误认为是，这个搭配怎么办呢？那可以换用另外一个结构，把 A 误认为是 B 了，这叫 mistake something for something 或 somebody for somebody， 指人指物都行。 mistake 做名词是错误，那做动词呢就是误认为是，这时候是及物动词了这个也可以用被动也可以比如说我们说看这句话， I often mistake her for her mother on the phone， 我在打电话的时候呢经常把她误认为是她的妈妈，这两个这个娘俩说话声音太像了，那经常把她误认为是她的妈妈， mistake 我们叫 for。再比如说 You mistook friendship for love， 你把这个友情误认为是爱情了，这个 mistake A for B， 把 A 误认为是 B， 这是及物动词的把 A 误认为是 B， 可以用这个搭配，可以跟这个 pass for pass as 同时记住。好，再回到句中，后面说 All admit radical changes of destination， 每一个所有的这个作家都立刻承认根本性的改变，这个 radical 刚才讲就是说了相当于 fundamental， 叫根本性的彻底的，你像 radical changes 相当于 fundamental changes， 根本性的改变彻底的变革，对吧？ a radical error 相当于 a fundamental error， 根本性的错误，错到根上了，彻头彻尾的大错，就这么来用。这个 fundamental error 咱们在三册的五十课就见过，就是新年的决心，咱们回顾这课书中的一个句子，先看这三册五十课New Year Resolutions， 你看 We also make the fundamental error of announcing our resolutions to everybody so that we look even more foolish when we slip back into our bad old ways。 那同时呢，我们经常会犯这个根本性的错误是什么呢？就是过早的把我们的新年的决心向每一个人都宣布，因此呢，我们一旦在滑到旧的习惯里面去的时候呢，我们看起来就显得更傻了。 So that 从句中没有出现情态动词嘛，对吧？
所以反正，所以我们看起来就更傻了。Fundamental error 就错到家了，根本性的错误。根本的、彻底的，用 radical、fundamental 这两个搭配可以替换。但 radical 有更多的意思 ，radical 还可以表示观点比较极端的、比较激进的。这个时候一般就不用 fundamental 了。观点，尤其是政治立场啊、宗教立场比较激进的、比较这个极端的，这个甚至 radical 当名词就可以表示激进主义分子都可以，形容词、名词都可以啊。看一些例子 ，radical political views 比较激进的政治观点，观点比较走极端了啊。radical left wing group 一个比较激进的左翼群体、左翼组织啊，叫激进的、比较极端的。再比如说，它的反义词。可以用 conservative 叫做保守的比较反对变革的保守的这个派生意叫保守派的人士保守主义者我们大声再读一下 conservative 做形容词叫保守的可以看到激进的一个反义词那么做名词就是保守派人士那么 radical 另外一个反义词呢把它也可以看到的反义词叫反动的反对改革和进步的那么做名词来说就反动派对吧我们大声的读一下 reactionary 反动的反对改革进步的做名词是反动派大家还记不记得以前咱们讲过就是所有的反动派都是纸老虎 All reactionaries are paper tigers 这毛主席说的话这是 radical 注意在阅读时容易出现这些含义好再回到剧中那么所有人都承认目的地的根本性的变化 destination 当然是表示旅行的目的地 the destination of this journey is Shanghai 此行目的地终点是上海 the destination 那么它要区分一下如果表示命运或天数咱们用 destiny 表示命运或者天数叫做 destiny 命运啊。We are masters of our own destiny 它是我们是我们自己命运的主人命运的主宰叫 masters of our own destiny 还有形容词 destined 叫命中注定的叫 destined 命中注定分别读一下先读一下命运 destiny 读一下注定的 destined 命中注定的比如说 he's destined to be a musician 他命中注定未来会当一名音乐家好再回到剧中一旦旅行开始他们都承认目的地的根本性的改变就一旦开始写作常常有写作内容的彻底变化 One to my certain knowledge 有一个作者据我所知这个 to my certain knowledge 可以背下来刚才说了表示据我所知这个搭配有好几个变化可以叫 to my knowledge 也可以叫 to my certain knowledge certain here is dispensable certain 在这儿有也行没有也行都是表示据我所知有的时候可以换成这个版本 to the best of my knowledge但意思是类似的都是据我所知据我知道那据我所知这个跟它替换的搭配很多比方说我们可以用 as far as I know 据我所知 as far as I'm aware 都是表示据我所知据我了解的这在写作中咱们可以替换但前两个比着 as far as 构成这个搭配要来得更加正式一些更适合书面使用但做一个变系还有一个搭配叫容易翻译错啊 as far as I am concerned 这个不能翻译成据我所知的翻译成在我来看相当于 in my opinion from my point of view 在我来看表示发表观点的时候用这搭配不能翻译据我所知了那在我来看 as far as I'm concerned 比如说发表观点是这么说 as far as I'm concerned 风水 is a load of rubbish 在我来看风水就是一堆垃圾根本是封建迷信这是做一个辨析这个 knowledge 我说了在本文中它不是表示知识而是表示知道表示知道这个意思是不可数名词而且比较正式比较庄重一些好多搭配里面都出现 knowledge 表示知道比如说再看几个固定的一个状语 with one's knowledge 在某人知情的情况下 without one's knowledge 在某人不知道不知情的情况下在这里面不是知识依然表示知道来看一个简单例子 he did it without my knowledge他在我不知道的情况下做了这个事儿，不能说没有我的知识，是在我不知道的情况下，这是 knowledge， 注意这个翻译。那么在下面一些例句中，我们看到依然得翻译成知道。I had no knowledge of the incident， 我不知道这个事件，不能翻译成我没有这个事件的知识，表示我不知道。再比如说
He denied all knowledge of the robbery. 他不能说他否认了所有的关于这个抢劫的知识，他根本就讲不通。什么意思呢？他否认这个有这个知道任何有关抢劫的情况。我不知道啊，我没听说过呀。哎，否认所有的关于这个抢劫情况的知道，就是他根本他否认，他完全不知道这个抢劫的情况。Knowledge， 注意不可数名词，不是知识，而是知道。这几个搭配和例句，这个建议大家把它多读一读，弄熟了。我们生活中可以模仿着使用了啊，特别是这个据我所知在写作中用的特别多，咱马上就脱颖而出了。人一般同学都傻了呱唧的都用那个 as far as I know， 我们马上这么一写鸟枪换炮了，马上就不一样了。好，再回到剧中，那据我所知啊，他花了九个月时间写一部有关科什米尔的小说 span 跟 on， 把时间精力金钱花在什么上，咱们说过了啊。然而把整个故事情节又重新设置在了苏格兰高地。Reset 共鸣跟 in 就是表重新设置安排这个故事的时间地点背景。这个 reset 在电脑里用的多，叫重新启动。但是在诗歌、小说、什么故事、什么民间传说，包括电影里边，叫设置这个故事的时间地点，这个发生的环境背景，有这个意思。那么我们经常用 be set in， 就是这个小说或者电影它的情节被设置在什么时间或地点。这个用被动比较常见，那 reset 就重新设置呗就好了，对吧？比如说看例子 ，The novel or the movie is set in 18th century New England。这部小说和这部电影被设置在了18世纪新英格兰地区啊，就设置小说、电影的这个时间地点，就是这个 set 跟 in 搭配 ，reset 还是介词搭配不变 in。但 New England 注意不是英格兰啊 ，New England 是美国东北部的地区，就原来英国人在美国这个地方生活，包括纽约州，包括是马萨诸塞州啊，什么新英格兰州、缅因州、康涅狄格州，就是东北部地区老英格兰殖民地，叫这个New England， 现在呢叫新英格兰，其实就是英国人原来在美国东北部居住的地方叫 New England 啊。好，这是设置故事的时间背景啊，然后把整个故事背景又换成了苏格兰高地了，这真是目的地的彻底改变了，对吧？就写文章的时候根本没谱。那这个看下面第三句，看屏幕。他说 ：“I never heard of anyone making a skeleton as we're taught at school。”我从来没有听说过任何人，什么任何人呢 ？making a skeleton， 这是后置定语修饰 anyone， 就是能够什么还列提纲的这么一个人。skeleton 本来叫骷髅骨架。派生意是文章的提纲啊 ，make a skeleton 就列提纲呗。我没听任何人，这个任何人就是任何的作家了，就我认识的这些作家呗，没有听说写文章还有列提纲的。那后面 as we're taught at school， 这个 as 引导的是非现在性定语从句，修饰前面这个 make a skeleton。正如我们在学校里被教的那样，被教的是什么呢？被教就是列提纲呗。对，我们在学校写作文跟八股文一样，先列提纲再写。但真正的那些作家，反而水平高的人不，他们都不列提纲，那动笔跟着感觉走。这么一个，好，这句话比较简单，看一下句。In the breaking and remaking, in the timing, interweaving, beginning afresh, the writer comes to discern things in his material which were not consciously in his mind when he began. 前面这个带下划线的一直到 afresh 结束，这个下划线的部分明显是时间状语了。我们以前说过 in 可以表示在什么什么的过程中，在 in the breaking and remaking， breaking and remaking 打碎了再重新制造，就在写文章啊，做比喻就是什么剪辑啊、修改啊、删节啊，这么一个过程之中。 in the timing， timing 表示时间的安排，故事情节的时间安排，这个先发生，这个后发生，这个是今天发生，那个明天发生，时间的安排，这个过程中。 interweaving 情节的交织的过程中，对吧？Beginning fresh， 推倒重来重新写的这个过程中，都是跟 in 来搭配，在这种过程中，这个作家 the writer comes to discern， come to do 可以表示无意中做某事，咱们又会说，这个作家无意中呢就发现了 discern 是费力的发现了，这个在第三课第四课可以看见东西的手里边讲过 ，seeing hands 来讲过，发现了这个事情，什么事情 ？In his material 是地点状语来，在他的素材中发现了这个事情，什么事情？后面 which 引导定语从句，修饰前面这个 things。
为什么先说这个 in his material 呢？因为这个短，而定语太长了，所以定语从句后置了。但它修饰的不是 material， 而是前面这个 things， 对吧？发现这个是什么呢 ？Which were not consciously in his mind， 那么在他的头脑中并没有意识到的事情。然后 when he began， 当他开始的时候，这个 when he began 是嵌套在定语从句里边内部的一个时间状语从句，对吧？好了，就是我们看整个句子啊。在什么简洁编辑重这个剪辑编辑改写的过程中，在布置时间的安排时间的过程中，情节穿插怎么推导重写的这过程中，这个作家无意中会发现，在他的素材中发现他在刚刚动笔开始写的时候未曾想到的东西。这为什么他们不列提纲？因为在列提纲的话，这文章就限定死了，有框架框住了，而写的时候灵感会慢慢迸射出来，对不对？会想到在动笔的时候没有想到的更好的东西，所以越写越好了。你要列一个提纲，文章就死了。这个句子我们看明白了。这个里面有一些小的细节看一看。首先看那 come to do， 本文中 come to do 是什么意思呢？ To do something by chance without planning or intending to do it， 就是偶然的做某事，没有计划或没有有意识的要去做它，就不经意的偶然的，就作家写着写着偶然就能想到这个动笔是未曾想到的东西，偶然的不经意的。那 A body came to be found under the bridge， 有人无意中在桥下发现一具尸体，不是成心找的，无意中看到的，偶然的不经意的 come to do， 有这个意思。 come to do 意思特别多，别看这单词小，单词越小越可怕，意思灵活。 come to do 还有什么意思呢？第三次还见过表示开始做某事。三册的这个38课最早的日历啊 ，Future historians will be in a unique position when they come to record the history of our own times 啊，未来的历史学家将处于这么独一无二这个地位，什么呢？当他们开始记录我们这个时代的历史的时候，将处在独一无二的得天独厚的地位，开始记录 come to do 啊，还有 come to do 可以表示逐渐的、慢慢的、一点一点的。三册的14课中讲过贵族歹徒。He soon made a name for himself and came to be known to the Italians as Giovanni Acuto. 他很快 make a name for himself， 不能翻译成给自己起个名字，就成名出名，这是西语。他很快就出名了，并且慢慢的被意大利人称为叫 Giovanni Acuto， be known as 被称为是，不是被知道，对吧？逐渐的、慢慢的，大家都来这么称呼他。Come to do 多意思，回顾一下，无意中、不经意的、无意中碰巧做某事。开始做某事，还可以逐渐的、慢慢的这么一个过程。好，整个句子你看，在简洁修改、修改构思、时间安排、情节穿插乃至于重头重写的这个过程中，作者呢往往会无意中在素材中发现一些他刚一动笔时不曾想到的东西。真正有才华作家是信马由缰、收桨放舟、乱花飞絮、野溪奔流、一任天然，文章本天成，妙手偶得之，你不用去动脑筋想，那上帝给安排好了，是诗神缪斯给安排好，你写着写着慢慢头脑就会迸射出这个更好的念头和想法。那所以呢，艺术创作本身就是个自我发现的过程，一个很有魅力的这么一个过程。咱们看作者是怎么说的，看下去，看第五句，接着看屏幕。This organic process, often leading to moments of extraordinary self-discovery, is of an indescribable fascination. 这样一个有机的过程，有难以形容的这个魅力。那么我们看到这个白颜色是句子的一个主干结构，中间的黄颜色可以看作一个插入语，可以修饰，看作修饰前面的有机的过程，就经常会导致那些自我发现的非凡的一些时刻的这个有机的过程，简直啊是有难以形容的这种魅力，是这么一个。中间 often leading to moments of extraordinary self-discovery， 明显是个非谓动词来修饰这个有机的过程。这个我们看一看，这个 organic 有机的，有机的本来指什么植物啊、什么食物啊，有机食品用的多，在这里并不是指这个东西，什么意思呢？中文可以翻译有机的，因为中文有机的也有这个派生意，对吧？什么意思？ Made of related parts arranged as a system， 就是由相关的部分这个组成到一块的，被安排成一个整体的这么一个，就有机的、有组织的、有系统的，就像人的身体什么心肝脾胃肾配合到一块的这么一个叫有机的、有系统的、有组织化的 organic。 比如说
City planning treats the city as an organic whole. 城市规划把城市看作一个有机的这么一个整体，就有组织性的、有系统性的这么一个叫做 organic。那么经常导致这个非凡的自我发现的这个非凡的时刻，这个 self-discovery 叫自我发现。什么叫自我发现呢？咱们看看大致的英文解释。Self-discovery means the process of achieving understanding or knowledge of oneself. 这个 knowledge 依然表示知道而不是知识，就是理解自我、了解自我的这么一个过程，就慢慢发现自我究竟是怎么样一个人，能发现自己内心深处、灵魂深处究竟是怎样的一个状态、一个想法，就是自我的探索。那么在这儿呢，就表示这个 the process of writing a novel 写小说的过程是什么呢？言下之意是 the process of writing a novel is a process of searching the writer's innermost soul。 那么写作的过程就是一个探索一个作家灵魂最深处的这么一个过程，就是自我发现的过程。写着写着，不但读者被你写入迷了，也写着过程中发现了你自己内心深处的灵魂是什么样的。单句末这个 is of an indescribable fascination 就相当于 is indescribably fascinating， 就像 is of importance 相当于 is important 一样。be of 加名词相当于 be 动词后面加形容词嘛，只不过 be of 加名词的结构比较文言，比较正式吧，有难以形容的非凡的魅力。好，后面再进一步来描述。 A blurred image appears. He adds a brushstroke and another, and it is gone. But something was there, and he will not rest till he has captured it. 这个里面又是由由分号构成几个并列句。第一个小句子说 ,A blurred image appears. Blur 表示模糊的。一个模糊的形象，这个 image 表示内心中的这个形象。模糊形象出现了，就是似乎有点意识，我要写点什么东西了，但是要写什么边缘看不清楚，看不清楚，模糊的形象出现了，在心中有这个写作的念头了。He adds a brushstroke and another. 他左添一笔，右添一笔。这个 brushstroke 表示绘画的画笔，左添一笔，右添一笔，好像画画一样，这是做比喻了吧？就是写文章时候，越写越写怎么样 ？And it is gone， 这 it 当然是指这个 blurred image， 左添一笔，右添一笔，然后这模糊的形象消失不见了。一看不对，写的不是信中要写的那个东西。好了，分号也引出并列句 ，but 还是并列连词转折了。但是 something was there， 但是那个模糊的东西呢？那某个模糊的东西还是在那儿呢，它没有离开。And 并且引出并列句 ，He will not rest until 到句末当时间状语从句了，直到他能够准确的捕捉到这个形象为止，他是绝不会停息止歇的。就说了，这作者要写文章的内心的这么一个过程，首先有冲动要写这东西，但是呢，写着写着一看跑了不对，所以呢，他必须还得再重新写。为什么？直到他准确的捕捉到那个形象，否则的话他不会止歇。为什么 ？Because he was in that condition of eager discomfort， 因为他处于那种急切不安的状态嘛。他要写，但写不出来，心里难受，那必须得准确的捕捉到他为止。好，是描述了这个作者要写文章的心情，心中急切的创作冲动还在驱使着他。不写出来，心里难受。后面进一步去描述，咱们看第七句，看屏幕。Sometimes the East within a writer outlives a book he has written. 有的时候更有趣了，这个作者心中的这样的冲动啊，这种骚动啊，这种这个骚动不安的状态呢，比他写的这本书的寿命还要长，就是这个写完书之后心中的激动还没有平息。这个前面这个下划线 within a writer 是后置定语修饰这个 East， 咱们讲了 East 本来表示酵母菌，它也生于是激动骚动不安这个状态。 outlive 表示寿命比什么要长，寿命活过了某人，这个书死了他还没死，就书写完了呢，这个激动还没有止息。 he has written 当然是黄颜色定语从句修饰 book， 他写的这本书，书写完了内心的激动还没有平息。注意这个 outlive 叫活的比什么长，这个相关词咱们可以记记，outlive 叫活过什么什么，寿命比它长，这是及物动词。比如说
I'm sure he will outlive many of us. 我很肯定他寿命一定比我们大多数人的，比我们很多人都要活得长。父母亲都长寿，还身体特别健康，还注意饮食，一定，我看肯定他一定比我们很多人要长寿。Outwit 和 outfox， 注意重音都在后面啊，都在这个第二个音节这儿。我们先读第一个 ，outlive， 再读第二个 ，outwit， 或者 outfox， 叫智胜，智力超过某人，比他聪明。这个 wit 本来表示聪明 ，fox 狐狸不狡猾吗？智胜某人也是及物动词，比如说 ，the burglar outwitted or outfoxed the police and got away。这个贼呀、凭机智胜过了警察，并且逃跑了。outwit outfox 的智力超过他，智胜某人。还有，你看一组词 outrun 叫跑得比他快，跑得比他快，不是跑到外面去了。大声读一下 outrun， 重音还是在 run 这个音节上。你比如说 ，he easily outran all of us。他轻松的跑过了我们所有的人，跑到我们前面去了，就跑得比他快。这个 outrun 一般过的是 outran， 跟那个 run 字形变化一样。派生意也可以 ，his ambition outran his ability， 他的这个野心抱负跑得比他的能力要快。什么意思呢？就是这人志大才疏，就是这个志向很远大，但能力没跟上，跑得比他更快一些。这跑得比他快叫 outrun。同样的 outnumber 表示数量超过，我们大声再读一下 outnumber， 还是 none 这个音节是重读的。 The boys outnumber the girls， 男孩的数量比女孩子要多，就数量上超过他。你看都是这个构词。还有像 outweigh 叫比什么什么更重，重量超过他。派生意叫比什么什么更重要，这派生意它更常见。 He outweighs me by 40 pounds， 他比我重40磅左右。派生意是比他更重要。The advantages outweigh disadvantages， 优势超过了弊端，这里面优点比这个弊端更加重一些，就优点超过弊端，这个东西利大于弊，就这么一个。这几个那 out 构成的这个复合的这个动词都是及物动词，用法类似，可以放在一块记。好，回到句中，就书写完了，兴奋完全没有消散，就会一直沉迷在自己作品中。我们看作者是怎么说的，他沉迷到什么程度。 I have heard of writers who read nothing but their own books. Like adolescents, they stand before the mirror and still cannot fathom the exact outline of the vision before him. 好，这还是由分号分开了两个并列的句子。那第一句话说，我曾经听说过这样的作家，hear of 是听说过了。那黄言词是定语从句，修饰作家。什么作家呢？他不读别人的书，只读自己的书。Nothing but， 咱们在第21课威廉 S 哈特和早期西部片讲过，这是固定搭配，相当于 only 只有。只读自己的书。那分号引出并列句 ，like adolescents 像青春期的孩子一样，这是句中介词短语做状语了，对吧？然后呢 ，they stand before the mirror， 这个他们站在镜子面前。青春期的孩子们在乎自己长相吗？成天看两人是不是又长青春美丽痘了？等等，站在镜子前 ，and 引出病例句，依然不能够这个搞清楚这个确切的轮廓，什么呢 ？Of the vision before him， 他面前的这个形象的确切的这个轮廓，就是还是搞不清楚内心中究竟要写的东西是什么。Fathom， 咱们以前讲过，在海底探险那个时候讲过 ，Fathom 本来表示寻。英寻，海洋深度的单位，一英寻是 1.8 米左右。做动词呢是测量深度，派生意就搞清楚搞明白吧，看看量量深浅到底有多深。所以有深度的单位英寻，派生意表示搞清楚弄明白。这个 of the vision before him 是修饰这个 outline 吗？还是搞不清楚他面前这形象确切的轮廓，究竟要写什么还是弄不清楚。好，我们整个看这句子啊，我曾经听说过不读别人的书只读自己的书的这种作家，就说明这个内心的兴奋呢，书写完之后还没有平息，还天天看自个儿的书呢。就像一个站在镜子前的这么一个这个青春期的孩子一样，而依然不无法弄清他面前的形象确切的轮廓究竟是什么。那这是整个句子，我们把它看清了。这个有个小复习 ，nothing but， 咱们说了就是这个只有这个只相当于 only， 在21课咱们见过121页课文的第一句话。
威廉·艾斯哈特可能是这个西部片明星中最伟大的一个了。为什么呢？ For unlike Gary Cooper and John Wayne, 因为不像加里·库帕、约翰·韦恩那样， He appeared in nothing but westerns. 他只出演西部片。Nothing but 相当 only. Appeared 是表示出演某个电影。好，这是一个小复习。像站在镜子前的一位青春期的孩子一样，天天在看自己的容貌，好看不好看。这个可以理解，青春期的孩子嘛，开始对自己外貌很重视。这是我们想起了一个古希腊神话故事中的人物，叫纳西西斯，英语中叫 Narcissus。 我们来读一下这个词 Narcissus。 这是谁呢？ In Greek mythology, 在希腊神话之中， Narcissus is a handsome youth， 纳西西斯是一个英俊的这么一个少年， who pined away in love for his own image in a pool of water and was transformed into the flower that bears his name。 那么在爱自己在水塘中倒影的过程中呢，慢慢憔悴了。这个 in 依然可以表示在什么什么过程中啊，这个 love 后面介词加 for， 那因为水中倒影，一滩水中倒影，那个时候没有镜子，他就天天在水塘边照自己，就像青春期的孩子那样嘛，他照天天看这个水中倒影，不吃饭了。Pine away 动词原形是 pine， pine 本来做名词可以表示松树，做动词像松树一样干巴了，就这个憔悴枯萎了，不吃饭，你看天天净照镜子，总不吃饭了，最后死了。并且变形成了带着他的名字的这么一种花了。Transform 表示这个彻底的改变， Transformer 不是变形金刚的意思吗？对，变成了有着他的名字的一种花了。 Bears his name 就是具备他的名字这种花，这个花就是水仙花。所以水仙花的一个名字之一就叫 Narcissus， 就是指水仙花，同时也是指这个纳西西斯这个人。我们大声再读一下Narcissus， 当然指水仙花，第一个字母 N 就不用大写了，指它那个名字呢 N 要大写。水仙花还有另外一个称谓叫 Daffodil， 一样的也是水仙。我们再读一遍 Daffodil， 因为纳西西斯特别自恋，所以后面就出现这样的词叫自恋的人，天天很自恋的人。我们大声读一下 Narcissist，自恋，哎呀我好漂亮啊，哎呀我好喜欢我自己哦，自恋的人，对，自恋自我陶醉这个现象或这个行为就叫做大声里面 Narcissism， 自恋自我陶醉，这样的人呢叫 Narcissist。 就像这么一个人一样，天天照镜子的，但依然无法搞清楚面前的这形象，他的这个轮廓。就比喻作家呢，在作品完成之后还一再的审视自己的作品，在欣赏的同时呢，总觉得这个作品没有准确的把自己要需要表达的意思表现出来，总觉得不够尽兴，所以他会怎么做呢？好，我们下面来接着看下一句，我们看看这个觉得不够尽兴的这个作家他会怎么来做。看第九句，咱们看屏幕。这句话说 For the same reason, writers talk interminably about their own books, winking out hidden meanings, superimposing new onesbegging response from those around them. For the same reason, 这是句中做状语，出于同样的一个原因。这个作家呢，没完没了的谈论有关他们自己书的这个情况。Interminably 叫没完没了的，没个尽头的，这是有贬义词的味道，表示讨厌的事情总个没完，这个总是没完，像祥林嫂似的，总是嘚啵嘚啵嘚啵嘚说自己的书啊。然后呢，后面出现一大堆非谓动词当伴随状语。那么谈论同时在干嘛呢？Winking out hidden meanings， 这是非谓动词现在分词了，对，就是挖掘出它隐晦的含义，就隐藏在字里行间这个含义。Winkle 本身表示挖掘的意思，就是 W-I-N-K-L-E， 这个生词中有这个字。 Winkle 呢，它本来是表示一种海螺，叫 Winkle。 我们吃海螺的时候呢，做动词表示挖出海螺肉，海螺那壳嚼不动，用一个针呢或尖的东西把那肉挑出来，就 wink out 叫挑出这海螺肉来吃这个肉，派生意呢就是挖掘出什么东西，尤其表现比较费力的把它弄出来，挖掘出隐藏的含义，然后 superimposing new ones 再加上一些新的一些含义，这 ones 代替前面 meanings 嘛， superimpose 咱们三十课讲过，就把 A 附加到 B 上，那
附加上新的含义，然后呢，向周围的人的祈求对他文章的这个反馈。Beg 是请求吗？请求他的反馈。因为白居易写完诗之后呢，得读给周围每一个人听，他希望连路边老太太都能听懂就好了。那这是这个写完之后没有进行的作家他在做的事情。那这里面有一些小的变化，咱们再看看那个 superimpose 做复习。小的重点就 superimpose something on 或者 upon something， 把这个东西加到另外一个东西的上面。他们没有说加在什么上面，所以本文中介词 on 就没了。来，我们复习一下，在第30课里出现的177页第13行中间到15行，177页第30课13行中间到第15行，有这么一句话，他说 Since the sea covers the greater part of the earth's surface, it is quite reasonable to regard the sea floor as the basic form of the crust of the earth, with superimposed upon it the continents together with the islands and other features of the oceans. 相信大家还记得，因为海洋覆盖了地壳的大部分，所以呢，把海底看作是地壳的基本形状，这是相当合理的。然后在海底之上还有什么呢？ with 引导独立主格结构， with 先加逻辑主语，咱们当时说过这个逻辑主语后置，因为它太长了，逻辑主语是 the continents 大陆，再加上岛屿以及海洋的其他形态，这一大堆被附加到了海底之上。这个 it 表示这个海底嘛，那么就是这一大堆东西被附加到它上面了，所以 superimpose 是过去分词嘛，所以 superimpose a 然后 on b， 这是被附加到上的 b superimpose on， 剩下过去分词再加 upon 或者 on 再加这个 it 就好了，这是把什么什么东西附加到它上面，并且向周围人祈求一些反馈。当然这样的话作家常常受到周围人的误解，本来呢他希望把作家这个就希望作家把文章写好，他周围人都讨厌他了。看下句， Of course, the writer doing this is misunderstood. He might as well try to explain the crime or a love affair. 当然，一个这么做的作家 doing this 就是一个后置论语修饰作家了。这 this 是上一句话吗？就不停做这个事儿的作家吗？那么是会被误解的。为什么冒号后面表示解释？他还不如啊，向周围人去解释一个罪案，或者讲一段风流韵事，周围人反而都爱听。总是让别人说你对我的作品有什么看法呀？提提意见吧。大家烦他了嘛，对吧？这个 might as well 是固定搭配，就还不如，倒不妨啊，不妨这么来做，这是固定搭配。这个我们先看一看这 might as well 具体的英语含义，咱们在书面这种口语中都可以用。might as well。有的时候 may as well do something 就不妨做某事，倒不如做某事，什么意思呢？ Use for saying that it might be a good idea to do something although it is not essential。 但这个搭配被用来说什么呢？说是做某事啊，可能是个好主意，尽管这么做并不是必要的，并不是必须的。那我说不妨这么做，倒不如这么做可能更好，但是这么做并不是必须这么做，那就倒不如不妨这么做，他还不如啊给周围人讲什么一个是这个是什么杀人案件呢，讲一个风流韵事桃色新闻呢，老百姓爱听这个东西，你天天让老百姓说对你文章有什么看法，那大家反而都讨厌你了。倒不如不妨，比如说 You might as well take the job if you can't find a better one at the moment. At the moment 就表示 now， 现在如果你要找不到更好的工作的话呢，你不妨先干这个工作，先做着这份工作。当然这不一定呢是必须这么做了，但是我觉得不如呢这么做可能好更好一些。提建议的时候可以用 might as well 或 may as well do something， 比较委婉的建议，这还不如呢给别人讲述那些罪案或者风流韵事。这个 love affair 就是表示风流韵事桃色新闻。咱们看什么叫 love affair。 A romantic sexual relationship especially one between people who are not married to each other，就是一个浪漫的性关系，尤其是这么两个人之间就没有结婚的两个人之间一段风流韵事叫 love affair。 这个是老百姓比较爱看的，什么杀人放火呀，什么什么暴力犯罪呀，什么风流韵事啊，什么什么跟别人去通奸了，这一般是低俗的庸俗的内容，但是庸俗内容往往老百姓更喜欢看。庸俗的低俗的有个词叫 lowbrow，叫什么眉毛比较低的，叫庸俗的低俗的，我们大声读一下 lowbrow， lowbrow
就类似我们说的这个人比较 low 了，庸俗的，是什么没文化的人他才喜欢的东西，比如说 lowbrow literature 庸俗文学， lowbrow novels 庸俗小说，往往有关什么色情、暴力、恐怖这个东西啊。反义词叫做高雅的、阳春白雪的，我们大声的叫 highbrow。Highbrow， 高雅的、阳春白雪的 ，Highbrow classical music， 阳春白雪的古典乐。哎，这是本文中的，就是你还不如去给别人讲什么一些庸俗的东西，大家周围这人更爱听的。你光让别人祈求别人对你的文章的反馈，别人对你文章根本没兴趣。哎，后面说 ，He is also incidentally an unforgivable bore。他同时顺便说一句，还是个不可饶恕的、令人厌烦的东西，令人厌烦的人。就总是烦周围人，都大家讨厌你。这个 incidentally 表示顺便说一句，他还是一个不可原谅的、令人讨厌的、厌烦的家伙。你看用词非常的这个口语化，很随意啊，就跟别人拉家常一样。这充分体现出本文中随感性议论文的特征，笔触非常的轻松平易，随想随写，哎，是这么一个。但 incidentally 表示顺便说一句 ，incidentally 可以把它看作。类似于 by the way， 或者有的时候写成 by the by， 意思类似，就顺便说一句，附带说一句，说明这个东西并不是最重要的内容，但顺便加这么一句，那就写着写着顺便又想到再写一句，是这么一个。咱们在21课讲过那个 incidental 表示附带的、次重要的、附属的，还记得吗？ incidental expenses 表示杂费，这附带的这个费用开销，对吧？ incidental music for the movie，这部电影的配乐，我们主要不是听音乐，是看电影去了。附带的、附属的、次重要的，它的反义词叫 accidental， 叫那它的行进词应该说啊，叫 accidental， 叫意外的、偶然的啊，意外发生的。咱们再回顾一下21课121页课文第四行，121页课文第四行 ，the accidental noble outlaw， 一个意外成为的高贵的逃犯。就是这个本来呢是个好人，但由于别人在栽赃陷害，意外成为了一个逃犯了。意外的叫 accidental。顺便说一句，他杀还是个不可饶恕的、令人烦的家伙。不可饶恕的 unforgivable， 这个好多词可以替换。这个好记，因为 forgive 是饶恕、原谅 ，even 是不 ，able 是可以，不可以被原谅，对吧？还可以用 inexcusable。excuse 做动词也是原谅 ，I 也是否定 ，ABL 是可以，不可以原谅的，对吧？还有 unpardonable 一样 ，pardon 也是原谅、宽恕 ，even 是不 ，ABLE 还是什么什么的，这三个词呢特别好记，都来自中心动词 forgive、excuse 和 pardon。我们分别大声来读一下 ：unforgivable、unexcusable、unpardonable。Unpardonable， 意思类似，都是不可原谅的。那么最后那个 bore， 注意，大家可能更熟悉这个词当动词来用，可以表示钻孔，还可以表示令人厌烦。做名词就是令人厌烦的，尤其是唠叨乏味的人。咱们看精确解释，什么叫 bore 呢 ？Someone who is boring， especially because they talk too much about themselves or about things that do not interest you， 唠叨乏味的人。就是一个很无聊的家伙，尤其是因为他们太多的谈论他们自己了，或者谈论一些你根本不感兴趣的东西，唠叨乏味的家伙叫 bore。那动词呢还可以用 bore， 令人烦吗 ？The bore bores me to death。第一个 bore 是指这个人了，第二个 bore 是令人烦了。这个令人的厌烦的家伙几乎把我烦死了。这个 bore 是这么一个意思。顺便说一句，他还是个令人厌烦的、很无聊的家伙。好，第一段跟老师。就看到这里。